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我是君君。俄罗斯跟乌克兰谈判了，那现在呢？当下的乌克兰危机，其实你看到美国也好，西方世界也好，大家都是在隔岸观火，然后欧洲呢是投鼠忌器，结果乌克兰战火连连。美国和西方世界希望这个战争一直打，一直打下去，但是又不希望战争升级到把任何一方逼入绝境。那但是呢，又不希望俄乌战争停，所以现在的状况就是俄乌两边呢谈判的大门还没有完全关闭起来。那最新的消息显示，俄罗斯跟乌克兰已经在瑞士进行谈判了。那这个是由瑞士的电视台报道出来的。那通过瑞士日内瓦两家私营机构进行谈判。那一个是由人道主义对话中心，那另外一个是由日内瓦的安全政策研究中心。那这两家研究机构呢，其实是获得瑞士的国家财政的支持，应该是还蛮可靠，也蛮有公信力的。那现在呢，俄罗斯跟乌克兰两个国家就展开了初步的谈判。可是呢，这些谈判的人员是谁不知道，没有透露姓名，据说可能是一些前官员、政治家、军人、专家等等。那谈判的内容当然是非常的保密嘛。那不管怎么样，有接触就是好事。虽然说不是直接谈，但是至少双方间接这样子的对话也总比不谈的好。不过这打了一年多下来啊，俄罗斯跟乌克兰双方大概经历了五轮谈判，那每一次都是失败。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是去年的228是第一次在白俄罗斯、俄乌双方在第三地进行谈判。第二轮谈判是在3月3号还有3月7号俄乌双方又展开了第二轮、第三轮，然后也都是在白俄罗斯举行。还有3月10号俄罗斯的外交部长还有乌克兰的外交部长在土耳其也见面了，然后再来俄乌双方的代表就用视讯开始谈判。然后再来呢，是3月29号俄罗斯跟乌克兰在土耳其展开第五轮的谈判。那最后呢，是在去年的5月17号俄乌双方都表态说俄罗斯跟乌克兰之间的和平谈判暂时没有任何进展，从此之后然后俄乌双方就陷入了一个停滞的状态。那不管怎么样，在打了一年之后，在今年2023年，那最近在瑞士俄罗斯跟乌克兰又恢复了谈判，虽然不是说是双方最高级别的官员，但是双方的专家至少都参加了谈判，而且俄乌双方的专家谈判是直接面对面的，所以还是非常的有意义啊。那这个谈判呢，你说会不会有什么结果啊？当然不可能有什么结果，因为俄乌双方他们的矛盾是非常根本、基本、本质上面的太深层的矛盾的，所以大家也不用抱着太大的期望啊，不太可能有什么突破，但是谈总比不谈好。不过大家都知道，现在春天要来了，俄乌可能都想要展开春季的大反攻。那现在美国跟西方世界还有很多的军援、武器、装备要提供给乌克兰，尤其是最主要的主战坦克，那都还没有到位。有没有可能就趁着春季攻势之前，然后现在呢，乌克兰愿意跟俄罗斯谈谈，看看呢，是不是可以把这个战争春季大反攻呢，是不是可以缓缓，那等待救援、等待支援、等待武器装备到位，然后乌克兰再展开春季大反攻，有没有可能是缓兵之计？不知道。因为到现在为止，虽然说双方的代表专家已经在瑞士有初步的见面，可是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到现在都是拒绝和谈的。那欧洲的立场当然他是非常希望俄乌冲突赶快结束啊。那法国、德国也很希望泽连斯基可以稍微谈一谈，但是泽连斯基就是不要。那土耳其呢也建议，土耳其还是很好心的，他愿意为俄乌战争调停来负责，然后他愿意呢再一次当东道主，再一次牵线，希望俄乌可以回到谈判桌上。但是泽连斯基也不要。那因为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有报道啊，记者提问泽连斯基说，如果呢普丁已经坐在谈判桌前了，那泽连斯基你会不会让土耳其做东，那你也到土耳其去跟普丁好好的谈一谈？那泽连斯基是说不要不要，因为呢普丁已经不是那个普丁了，普丁已经不是同一个人了，所以现在没有人可以谈。那另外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之前俄罗斯的副外交部长其实有说过已经准备好和乌克兰进行无条件谈判，那当然泽连斯基也是不要。其实这几次的谈判大部分都是乌克兰走人，大部分都是乌克兰中断的。老实讲，这些也不是泽连斯基可以决定的，那当然背后谈不谈都是看美国嘛。那我们刚刚也说到了，因为俄罗斯跟乌克兰他们本来双方就是基本上的一个矛盾，俄罗斯强占了乌克兰的土地，然后要叫乌克兰承认这些土地是俄罗斯的。那身为乌克兰，泽连斯基的立场，我们国家主权是不容侵犯的。你就算要跟我谈，那你总得先把抢走的东西还给我吧？你应该要把你先夺走的土地先还给我，然后我们再来谈嘛。那俄罗斯又不愿意归还人家领土，俄罗斯又要吃下人家的领土，然后俄罗斯又要叫人家来谈判，这就不可能嘛。所以你说泽连斯基他不谈有没有错？其实也没错啦，只是说啊，美国就是俄乌战争最大的受益者，开心死了，因为这场战争爆发到现在啊，美国一方面喊着要团结要团结，然后一方面又卖了天然气给欧
欧洲，然后又卖了很多的武器，大量的装备给欧洲，然后给俄罗斯制造了很多的麻烦，削弱俄罗斯，拖住俄罗斯，同时呢又可以遏制中国大陆。所以随着这一整年的俄乌冲突不断升级不断升级，美国也成功的扮演了贩卖焦虑的这个角色，把焦虑贩卖给欧洲的国家，还有天然气，还有武器，赚的真的是盆满钵满啊。在俄乌战争爆发之前，美国卖给欧洲的武器跟俄乌战争爆发之后，这个业绩成长了大概有一倍之多，所以美国真的是大发战争财。而且这个卖武器不是一次性消费，后面还有维修啊，还有后勤支援等等等等，所以这笔钱呢是肯定要继续赚下去的。所以说俄乌战争美国真的是最大的赢家。另外现在俄乌战争打得最激烈的地方就是巴赫姆特，这个俗称人肉绞肉机的战场已经大概打了9个月了，双方都不肯退让。巴赫姆特是俄罗斯跟乌克兰交战的边境地带，虽然这个小小的地方以前没有人认识，但是现在成为了世界最瞩目的焦点。得巴赫姆特者得天下，因为巴赫姆特是运输的枢纽，交通的枢纽，所以不管你是要补给啊、物资啊、各方面各种东西都要经过巴赫姆特。那如果呢乌克兰在巴赫姆特这个地方如果输的话，那后果真的会非常的惨重，有可能乌克兰军队就会一直撤退一直撤退一直撤退，然后被逼到离开顿巴斯地区。虽然说现在还没有走到这一步啊，但是看起来是有点岌岌可危啊。那不管怎么样，希望呢这个谈判不可能是现在一定会有个结果，但是总是一个好的开始。那经过一阵子的时间，然后经过一些缓冲、一些冷静、一些思考，那最后呢俄乌战争这个战事还是要有一个共识，还是要有一个短暂的结果或是暂时性的一个共识。那反正就继续看下去吧。